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我们在换季的时候，常常会很容易的感冒，很多人都容易流鼻涕和咳嗽，甚至有些人咳了1-2个月都还不见好，不止喉咙，总有咳不完的痰。中医上讲，痰多生百病，痰在哪就生病。比如说痰在肺则咳，在肾则冷，在肠则泻。痰作为人体的一种病理性产物，也是一种致癌物质，很多疑难杂症的根源都在于痰。那么痰多怎么办呢？如果您舌苔厚腻，肢体困肿，嗓子还总感觉疼痛，那么今天这个视频您一定看完。今天就教你一个化痰的名方，化掉身上所有的痰。我们一起来看看它的做法吧。首先我们来准备10克的陈皮，陈皮要选用这种老陈皮，最好是3年以上的，药用效果会更好。陈皮是可以理气、健脾、燥湿、化痰。陈皮是祛痰的高手，也被称为是身体的清道夫。陈皮能够健脾、祛湿、燥湿、化痰。很多人认为陈皮主要作用是化痰，其实这是误解了陈皮。陈皮它主要的作用是健脾、行气。陈皮为什么能够健脾呢？因为陈皮性质有些温，而脾温则运，所以陈皮能够温脾，让脾胃健运起来。另外，陈皮还有一个特殊的功效，就是它有一股特殊的芳香味，这种芳香的味道能够化浊。凡是芳香的东西都能够叫醒脾胃，脾胃一旦从慵懒中醒来，它就会卖力的干活。只要脾胃健运起来，我们身上的痰湿就很容易去除。然后再来准备3克的白茅根，这种白茅根是干的，在普通药房就可以买到。白茅根是我国一种传统的中药材，在我国大部分地区都有产生，它的药用价值是非常高的，很多的中药方里面也有它。那么白茅根具体的功效有哪些呢？第一，白茅根是一种寒性的中药材，有着凉血止血的功效，可以对人体的血液起到缩短血浆覆盖的时间。而且白茅根有着去肺热的功效，因为肺热而引起的咳嗽有着比较好的治疗效果，还能够降胃肺之气，有着降逆、止呕、止咳、止呕的功效。同时白茅根还能够增强人体去湿细胞的吞摄功能，可以增强人体的免疫能力。第二，白茅根富含丰富的钾盐，钾盐能够起到利尿的作用，对于水肿、热淋等疾病有根治的作用，是非常不错的。白茅根还具有一定的抗肝炎作用，是非常适合乙肝患者食用的。同时白茅根还含有大量的多糖，这些多糖对人体的血糖、血脂能够起到调节的良好作用，还能够降低人体的三高，因此也是特别适合患有心血管疾病的患者而食用。我们用清水把白茅根和陈皮清洗干净，然后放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5克左右的枸杞。枸杞在我们日常生活中使用率是极高的，是种滋补佳品，尤其是能够滋补肝肾、益精、明目和养血，增强人体的免疫能力。对于脂肪肝和糖尿病患者也有很好的辅助治疗作用。另外，枸杞还可以美容、养颜、延缓衰老，可以提高皮肤吸收能量，能够起到美白的作用。枸杞含有提高呼吸道抗病能力的胡萝卜素，在人体内转换为维生素 A， 具有维持上皮组织正常生长和分化的功能，可预防鼻咽、喉和其他呼吸道感染，提高呼吸道的抗病能力。我们先把枸杞清洗干净，然后也放入碗中备用。接着我们再来准备一个新鲜的白萝卜，先切出来1小节，再用削皮刀把白萝卜皮去除干净。白萝卜是一种非常常见的食物，它的营养价值和药用价值都是非常高的。
大家都知道，白萝卜具有通气、润肠的作用，适当的食用能够缓解胃胀气，能够促进排便。萝卜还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锌，有助于增强机体免疫能力，提高抗病能力。最重要的一点是，萝卜可以清热化痰。萝卜性寒，味甘，可以消积滞、化痰、清热、下气、宽中、解毒。另外，萝卜还能够调节血压。萝卜可以软化血管，稳定血压，在一定程度上可以改善冠心病、动脉硬化等疾病。经常吃一些白萝卜可以帮助我们润肺止咳，尤其是在春季天气多变，特别容易感冒咳嗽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用白萝卜来煮水喝，可以帮助我们清肺热、养肺阴，帮助我们止咳化痰，预防感冒咳嗽的发生。去皮后的白萝卜，我们把它切成薄片，切好直接放入锅中，把其他食材也倒进来，再加入多一点的清水，用大火煮上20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，也可以在下方点赞、评论、加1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后，我们打开盖子，一开盖就能闻到一股特别浓郁的陈皮和萝卜的清香味，这种味道让人闻了特别的舒服精神。这个时候我们再加入适量的冰糖，给它调一下味。冰糖对于我们的肺部也是非常有好处的，冰糖具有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对于肺燥、咳嗽、干咳无痰、痰中带血、略血、咳喘等疾病都有一定的调理作用。冰糖还可以起到补中益气的作用，能够改善中气不足导致的面色母滑、倦怠乏力、声音低短气等症状都可以。用勺子把冰糖搅拌至融化，像这样就可以装碗了。喝的时候我们只喝里面的汤就可以了。这道萝卜陈皮汤有非常好的润肺作用。陈皮搭配萝卜，不仅可以理气健脾，还可以燥湿化痰。加入了枸杞，还可以养肝滋阴润肺。尤其到了现在这个季节，经常会咳嗽痰多，我们可以经常煮这道汤来喝，可以帮助我们润肺止咳化痰。老人孩子都是可以喝的，长期喝一喝，对于肺部有非常好的保养作用。经常抽烟喝酒的人也可以多煮这道汤来喝，对于我们的肺部有非常好的保健作用。喜欢的朋友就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